中共海警船两两编队来这边交会。远远看到大型船艇靠近，上头清楚写着中国海警。有民众2月27号在金门岸边直击四艘中国海警船，从大二歹右方吴屿附近开始航行，慢慢进入禁限制水域。我方海巡出动对峙，监控并行。我方总共出动3艘海警艇。天气恶劣，虽然我方海巡艇吨位小，还是尽忠职守，严防中国海警侵扰，让直击民众看了都捏一把冷汗。中国三无船舶翻覆意外还在协商阶段，中国趁机操作，刻意模糊中线，尝试要把我们这个台海，包括这个金厦的海域，把它给这个内海化，借此去宣示它对我们台湾的一个主权。所以这本身很明显的是中国刻意主动想要去做政治的操作。那我们台湾这边其实我们是非常期盼能够说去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，然后来解决问题。3月2号，我方海巡跟中方代表团才进行2场闭门会议，已经是第14场协商，讨论超过2小时还是没共识。3月3号上午再协商，双方离场时都神色严肃，快步离开，依旧没结果。不过紧接着周一，立法院内政委员会进行专案报告，原本周委高金素梅定调名称为金门撞船案，海委会主委管碧玲不满报告名称改为取缔大陆级快艇事故案，再度挑起蓝绿攻防。没有沟通就直接来做这样子拒绝，并且擅自更改名称，难道这就是行政权要给立法权的一个回应吗？明天我们的甲级动员以及党团大会也会做出最后的讨论提案的方向。对于专案报告的命题文字是否带有预设立场、先入为主的价值判断，当然可以讨论，也值得商榷。不要把这样一个文字调整的事件无限上纲，成为杯葛议事进行的借口跟理由。蓝绿都将甲级动员因应金厦海域争议持续延烧。新闻综合报道。